咳嗽啊。到考试中你不用管急慢性支气管，这个就不用管了啊，因为我们现在不再考双诊断了啊，你会中医诊断咳嗽就行了啊，咳嗽的。咳嗽是患者以咳嗽吐痰为主症，我们就可以诊断伤病啊，咳嗽的。从病因中，咳嗽需要分外感和内伤两大类的。外伤的病因那就是流行血气，内伤的病因就是脏功能失调的内血肝肺啊，肝肺。病机中，咳嗽病位跟肺、肝、肾都有关系的。久而己肾啊，肺肝脾；久而己肾啊，肺肝脾肾都有关系。基本病因机为邪分为肺，肺气张力。到了考试中，我看谁的咳嗽病因机最弱了这4个字啊，咳嗽的万能病因机必有4个字叫肺气张力，没有肺气张力就不会有咳嗽喘气的症状啊。无论咳无论喘，病因机都离不开肺气张力啊，张力。第3个再来说鉴别诊断啊，第一个咳嗽和喘来鉴别，咳嗽和喘这就纯属于症状的鉴别啊。这种单纯比较症状的鉴别诊断都比较容易。咳嗽是以咳嗽吐痰为主症，而喘是以呼吸困难为主症。喘是以呼吸困难、张口抬肩、鼻翼扇动不能平为主症，叫喘啊。第2个，咳嗽如果拿哮病来鉴别的话，哮病是一定喉中哮鸣有声，伴随这呼吸困难、张口抬肩、鼻翼扇动啊为主症啊。哮病兼喘，所以哮病它既有喉中哮鸣有声，又有喘的症状啊症状，它和大家的咳嗽是不同的啊不同的。来看辨证论治啊，咳嗽需要分外感和内伤，即外感、3外感，即内伤、4内伤啊，7个症候啊，3个外感，4个内伤啊，内伤。3个外感分别是风寒、风热和风燥咳嗽啊。先说第一个风寒袭肺症。感冒从17年开始的，16年开始直接诊断为风热感冒、风寒感冒的感冒，它省力了啊。但咳嗽依然是4个字的风寒袭肺、风热犯肺的犯肺这些症候啊。那么同学们到第一个症候风寒袭肺中，同学就问了，说老师你看他也以恶寒发热，也以鼻塞流清涕，也以脉象浮紧为主症，到考试中老师风寒感冒和风寒咳嗽怎么鉴别？这2个风寒症同学是一样的啊，要想区别这是病的区别，不是指症候啊，症都是风寒症，症区别不了啊。病的话看谁？看主症啊，主症，所以这2个要把握好，先辨病再辨证，你就不会存在这样的疑问啊。感冒是以恶寒发热、鼻塞流涕为主症，而咳嗽是以咳嗽为主症，病不同而不是症不同啊，不同。以咳嗽为主症，病是咳嗽，再加恶寒发热、脉象浮紧、风寒咳嗽，当然就是叫风寒袭肺啊。风寒症依然一样啊，流清涕、脉浮紧就是风寒症，以咳嗽为主症那就是风寒咳嗽啊，咳嗽。两者是病的不同啊，感冒是感冒，咳嗽是咳嗽，病不同，看主症啊，主症。症机概要，你看他写的很简单啊，风寒袭肺，肺气湿宣，肺气张力啊。治法就疏风散寒，这次不用解表了，它不以表症为主症，而是以这个肺为湿宣为主症，那就疏风散寒，宣肺止咳。选方3奥汤合上止嗽散加减啊，3奥汤和止嗽散啊，止嗽散。第2个风热犯肺，风热犯肺症啊。以咳嗽为主症，病是咳嗽的，再加患者出现恶风发热、脉象浮硕，什么症啊？咽喉疼痛、鼻流浊涕的风热犯肺症。治法就疏风清热，宣肺止咳。选方桑菊饮加减啊，加减。第3个叫风燥伤肺症，风燥伤肺啊。燥盛则赤则干，所以风燥伤肺和其他2个表征咳嗽不同点就在于干咳啊，燥盛则干嘛，干咳，咽喉干痛、鼻燥、咽干都代表啥？都代表燥啊，燥。风燥是外燥还是内燥？因为燥分外燥和内燥，外燥和内燥啊。那么风燥伤肺是外燥还是内燥？是外燥。外燥和内燥的区别点在谁？外燥必有表征啊，表征。所以风燥伤肺只要干咳加恶寒发热、脉象浮的表征，那一定叫风燥伤肺症啊。干咳加表征，风燥伤肺症啊，伤肺症。内燥没有表征啊，内燥都以阴虚为见证啊，见证。所以有干咳有表征、恶寒发热、脉象浮的表征，就叫风燥伤肺症。而外燥需要分温燥和凉燥，温燥和凉燥啊。笔试中会让你区别温燥凉燥啊，到笔试中这个风燥伤肺的咳嗽是2个症型啊，但技能中这个不考复方，所以你只要记住风燥伤肺选谁桑杏汤就行了啊，它以温燥为主啊为主，疏风清肺、润燥止咳，选方桑杏汤加减。这是3个外感咳嗽啊，咳嗽。再来看内伤咳嗽。内伤咳嗽第一个叫痰湿吮肺症，痰湿就是什么痰？湿痰呗啊，患者咳嗽为主症，病人咳嗽，湿痰多什么痰？白痰，量多，一颗大一颗啊，一颗。当然在内科中它也不叫一颗，叫黏腻稠成块，也是湿痰的表现啊。
再加苔白腻啊，脉象乳滑这些表现都代表湿痰啊，湿痰痰湿郁肺症。治法中需要燥热化痰，降利气止咳啊，选方一定选二陈平胃散合上三子养气汤加减啊。治湿痰第一方什么方？二陈汤啊，在这二陈汤合上一个平胃散的，二陈化痰平胃化湿燥湿啊，化痰更合适啊。二陈平胃散合上三子养气汤加减啊。二陈哪二陈？陈皮、半夏、茯苓、甘草的。三子哪三子？苏子、白芥子、莱菔子，再加平胃散的。平胃散泡陈皮、苍术、甘草、姜枣芪。这方写着怎么写，横写、竖写都没有问题的啊。第二个，痰热郁肺症。如果痰是湿痰，那痰热一定什么痰？热痰的。患者以咳嗽为主症，病史咳嗽，再加吐黄稠痰、苔黄腻、脉滑数，什么症啊？痰热郁肺症啊，郁肺症。治法的话，痰热，清热化痰的，咳嗽就苏肺止咳，选方清津化痰汤。津是谁啊？肺，清肺就代表肺中有热，化痰就代表痰，有痰有热，痰热郁肺，清津化痰汤加减啊。第三个叫肝火犯肺。咳嗽就代表为主症，就代表一则病人咳嗽，二则代表病危代谢在肺的肺。肝火犯肺，你只用找肝火就行了啊。肝火4点征减目赤、口苦、急躁易怒、脉象悬数的。他给了口苦，给了脉悬数，虽然没有给这个目赤，给了面赤，虽然没有给急躁易怒，给了情绪波动，这足够了啊。有口苦，有脉象悬数，有面赤，有情绪波动，那就是什么火？肝火。有肝火有咳嗽，肝火犯肺症啊。治法中需要清肺泻肝啊，肝火犯肺了，那肝火叫泻肝，肺火叫清肺，清肺泻肝顺降火。选方带葛散合上黄芩、泻白散加减啊。以前肝火犯肺都是带葛散和泻白散加减的，那今年多了黄芩的，从去年开始多了黄芩啊，黄芩。现在笔试也多了黄芩啊，黄芩带葛散合上黄芩饭没有什么问题啊，问题带清代葛的葛。那么有的版本是海葛壳的，有的版本是这个葛芥啊，葛芥。不过我建议最好写这个海葛壳吧，大海葛壳，毕竟这个清化痰热，海葛壳要比葛芥要好啊。带葛散，带就是清代，葛就是海葛壳啊，葛壳。黄芪泻白散，黄芪就是黄芪了，泻白散的泻白桑皮、地骨皮、甘草、精力、4万益的，这组成都难不倒大家啊。带葛散合上黄芪、泻白散加减啊。第四个叫肺阴亏耗症的。肺阴虚就是内燥的，阴血见什么咳？干咳。不同点，前面风燥伤肺是干咳，那是外燥，而肺阴虚什么燥？内燥。外燥见表症，内燥见谁？见热。阴虚生谁？生热。什么热？五心潮热的，午后潮热，五心烦热，全红、盗汗、少红少苔，脉象虚弱的。有阴虚生热的，那叫肺阴亏损的；有表症的，那叫风燥伤肺。这同样两个干咳，一个外燥，一个内燥，注意区别啊。肺阴亏耗症。治法的话，需要滋阴润肺、化痰止咳，选方一定选沙参麦冬汤加减啊，沙参麦冬汤。那再来看咳嗽所有症型啊，第一个风寒喜表症啊，喜肺症啊，风寒喜肺那就三奥汤合上这个栀散啊，三奥汤就是麻黄汤去掉桂枝，改成谁啊？麻黄、杏仁、甘草叫三奥汤啊，三奥汤合上栀散啊。而风热犯肺的话，那就选谁？桑菊。桑菊我们在技能中啊，这个大家要背会它，叫荷叶青花，草根更翘啊，更翘。至于第三个风燥伤肺，选谁？选桑杏汤加减就行了啊。至于这个痰湿吮肺，那就选二陈平胃散合上三子养心汤，这三个外感就完事了啊。四个内伤痰热郁肺的，选清津化痰汤。没事的时候啊，自己把组成简单通过歌诀来背一下啊。如果肝火犯肺啊，那就选黄芩、泻白散合上带葛散加减啊。如果肺阴亏损、肺阴亏耗，那就选沙参麦冬汤加减。关于方剂的组成，大家都说老师你这上面列的有歌诀，背不背？我说过啊，同学们你要认清自己啊，认清自己是我们考试成功的第一步啊，第一步。同学们有的学生是什么都想学，什么都想背，结果最后啥都没背会，啥都没学会啊，学会。所以对于这个方剂的组成，记住我说过，同学们首要背会的是正形和选方，正方这两个啊，因为80%的同学还卡在正方的，我让你背组成，你能背会吗？啊，所以说同学不要什么都想会背啊，学习分层次啊，层次。那么对于100%的同学而言，都先把正形和什么正形选什么方背会啊，背会。那么组成是对于20%的同学要求的啊。
如果此刻有的同学已经正性方剂正性方剂背会的情况下，你可以背会组成。但如果正性方剂还没拿的同学，你就别扯组成了组成可以蒙，但正性方剂你蒙不出来蒙不出来。注意这个学习分层次就行了素气歌诀：寒三热聚燥桑清，湿沉湿沉热清肝火泄，凉燥腥素非阴杀阴杀。这凉燥你都不管了凉燥腥散我们不用管它管它，你只要把常规的这7个常症背会就可以了那咱来做下题目。商某男性72岁已婚工人，2018年12月8日出任，患者20年来每逢冬春季则发咳嗽可痰每日咳嗽呢持续，每年咳嗽持续3个月3个月前又见咳嗽可痰，在当地医院治疗，症状至今缓解不明显。现人见干咳，咳声呢短粗，痰少呢黏白实验4下，口干咽燥，全红盗汗，日渐消瘦，神疲，少红少苔，脉象稀疏，请传证相鉴别。我就不再讲其他项，就说3、4病以现症开始，现症以咳嗽为主症，病就要咳嗽症是什么？它没有表症，非表即离，这就是内伤咳嗽病是咳嗽，症是内伤咳嗽咳嗽。那咳嗽哪一个伴随患者见到口干咽燥、全红盗汗少红少苔，脉象虚弱，肺阴亏耗肺阴亏损亏损。病是咳嗽，症是内伤咳嗽肺阴亏损亏损。选方一定选沙参、麦冬汤加减来看第2个病案。宋某男，性48岁，已婚教师，2016年3月13日出诊，患者咳嗽反复发作20年近3个月来咳嗽复发，恼怒时加重现征见上气可逆传满可是呢上气可逆这个振作可是面赤，痰少之黏，咽干口苦，胸胁胀满可是呢隐痛，舌质红，苔薄黄少津，脉象悬烁。来吧，第一个病，患者以咳嗽反发作20年，此次发作依然以咳嗽为主症，病什么病？咳嗽什么咳嗽？它没有表症，非表即离，内伤咳嗽。哪一个见到患者恼怒时加重胸胁胀满，口苦，脉象悬烁，什么火？肝火，内伤咳嗽横线，肝火犯肺症。选方选谁？选方一定选择代葛散合上黄芩泻白散加减加减。好，那同学来看第3道题方某男性43岁已婚工人，2018年9月29日出诊，患者2天前因为出差，次日呢出现干咳连声呢作呛咽痒，咽喉干痛唇鼻干燥，咽痰少而黏，不易咳出，口干伴恶风，发热，舌质红干而少津，苔薄白，脉象复数，请予传证相鉴别不是这个字打错了传证相鉴别。那来吧，第一个病是什么病？它以干咳为主症了，病就是什么病咳嗽外感内伤它有谁有恶寒发热有发热脉象浮的表症了，那是外感咳嗽，所以症情叫外咳嗽。外感中风寒风热风燥哪一个有干咳加谁加表症了？那是风燥伤肺症所以病是咳嗽症是外感咳嗽，风燥伤肺症选方那么因为它给了苔薄黄、舌红、脉象浮弱，以温热为主了，是温燥伤肺风燥伤肺症以温燥为主，温燥需要选谁？桑杏汤加减。来重复一下病叫咳嗽，症叫外感咳嗽横线，风燥伤肺症，选方一定选桑杏汤加减加减。好，来看下道题目。王某女性45岁已婚教师，2016年4月29日出诊，患者3天内因外出淋雨出现发热恶风、鼻塞、流黄涕、咳嗽自服用感冒药、止咳化痰药，症状不减，现症咳嗽频剧、气粗、痰多黄稠咳嗽不爽咳嗽不爽口干伴恶风鼻塞、流黄涕头痛深处，苔薄黄，脉象浮滑，请按上述病摘要完成病案分析。这个题当年错误率比较高，很多同学一看老师吐黄稠痰，脉象滑，老师痰热咳嗽，你着急什么患者还伴恶风发热呢还有恶风呢，还有流鼻涕呢，还有苔薄呢所以说病不用说，以咳嗽为主症，病是咳嗽它有恶风发热，有外感经过，有苔薄黄薄黄这些表现，流黄涕这些表现，不是内伤，是外感咳嗽外感咳嗽。所以说症情诊断外感咳嗽，外感咳嗽哪一个以吐黄痰为主，以流黄涕为主，这是一个风热咳嗽咳嗽。所以说病是咳嗽，症是外感咳嗽，那么外咳嗽横线风热犯表症风热犯肺症，不能说风热犯表，风热犯肺症犯肺症。
选方的话一定选谁？选方一定选桑菊加减，桑菊加减啊加减。那么咳嗽的症型我们就讲完了啊。